大家好，欢迎收看蔬果生活志，我是雅黎。想要身体好，蔬果不能少。常常有报道指出牛奶食用上的安全疑虑，让越来越多人渐渐发现牛奶其实并非无可取代的营养来源。我们将带您到台中探访植物奶豆浆达人。吃到饱的蔬食餐厅有丰富多样的各国料理，让人目不暇给，让特派员赖维一带你去一探究竟。过去啊，牛奶一直被视为重要的营养来源，不过时至今日，这个观念得要改一改了。在台中的夫妻档黄雅玲还有钟维翔，早在牛奶的食安疑虑爆发之前，他们就致力在豆浆的研发，要把豆浆的好推广出去。走进窗明几净的空间里，马达运转声响不绝于耳，一般人或许觉得有些吵杂，但对黄雅玲来说，这声音代表着健康与安心。我们当然会选择我们能掌控看得到的东西去做选食用，对，是对我们自己身体好的，对啊，这样也是一个爱自己的方式啊。就不用塑胶袋装，直接放了。好的，直接放。这是红豆的，薏仁。还是我们直接练数量给你，然后你就抓。这里是黄雅玲和先生钟维翔的豆浆基地，每天生产最新鲜天然的豆浆。我们做的豆浆就是让你看到我们一颗一颗饱满的黄豆丢到调理机去打成一杯一杯的豆浆。当初会投入豆浆的研发制作与推广工作，背后的原因很单纯，不过就是希望家人能吃得健康，加上自己本来就偏好黄豆的滋味，因此才会一头栽进豆浆的世界里。只是随着了解越来越多，黄雅玲却看到更多让人担心的隐忧。他的源头，他吃的什么饲料，然后他喝的什么水源，我们真的很难去掌控。就算是国际大品牌，他也有可能会被污染到或什么的。早早察觉动物养殖的环境问题，让黄雅玲对牛奶心生疑虑，他因此慢慢改变饮食习惯。我做豆浆这几年啦，我觉得最好还是吃原食物原本的样貌的东西是最好的，它是完全全食物的观念去做这件事情的。和许多蔬食主义者一样，黄雅玲坚持要吃纯食物，而不是吃食品，用豆浆取代牛奶和加工饮品，亲身试验学习了好多年，这才有自信。我就去菜市场找那种老师傅学做豆浆，对，然后就是很早很早哦，一大早就起来，然后就去那边就是当免钱的学徒，然后在一边一直看一直学。一罐无糖，一罐无糖。好。现在的黄雅玲俨然成了豆浆专家，从原料开始就锱铢必较，绝不用机改黄豆。豆浆是那个最健康的保健饮品嘛，那一定是小孩子一定会喝的，那他们从小就去接触这种基因改良的东西，他们以后长大他们身体会怎么样病变我们不知道。当我决定把豆浆当成一个健康饮品推广给大家的时候，我就已经知道说我一定不可以做这样的事情。对食品安全的执着，对环保健康的追求，在蔬食养生的路上，黄雅玲和先生钟维翔互相支持。大家都会觉得说喝豆浆，因为我们跟传统豆浆毕竟先排开花式不讲，毕竟它是属于比较不绿渣浓稠的豆浆，所以很多人喝到我们豆浆都会怀疑说，这是豆浆吗？那叫鸽。豆浆富含蛋白质与钙、磷、铁等数十种矿质、维生素，一向有植物奶的别称，营养价值不输给牛奶，堪称老祖宗的养生智慧。植物奶达人黄雅玲夫妻档要用自己的双手把豆浆的健康概念传承下去。豆浆达人坚持做最健康最环保的豆浆，其实在黄雅玲背后有一股很特别的力量，就是她茹素20多年的婆婆。受到婆婆的感召，她把推广豆浆当成是一件功德来做。挑豆，煮豆，再来是最重要的步骤，
滤掉豆燥。豆燥这种东西是一种碱性的物质，那你喝到你的肠胃，其实是在帮你洗你的肠胃，所以会胃酸分泌很多。人家讲什么喝导令一下身，就是这种东西去引起的。二四六，对。这里还有一罐薏仁，原味五个。原味我也批好了。手做豆浆，新鲜品尝。事实上，为了推广健康舒适生活的观念，王雅玲可是拉着茹素20年的婆婆当顾问。自己哈，对那个肉类不能吸收，所以我那时候很瘦。等到我茹素以后，哎，我慢慢的现在变胖，然后心情也很好。现在我就是呢，每天也不午睡，然后我们早上6点多起来，到晚上10点多11点睡觉，那精神都非常的好。将自己吃全素的好处传给下一代。王雅玲在婆婆的启发下，开始尝试把蔬果加入豆浆里。镜头下泛着美丽色泽的南瓜豆浆，有蔬果的天然香甜，也有黄豆的浓醇，绝妙的创意组合，竟让很多原本不吃蔬菜的人重新发现了自然蔬果的甘美。我非常知道，我好高兴，我就说啊，做这个吃素的，跟大家结这个善缘，让大家来吃好东西。对不对？嗯，真的，欢喜的不得，真的。原味豆浆的浓稠口感，更能衬托蔬果的天然滋味，又能把全素的健康饮食观推广出去，何乐而不为呢？台湾各地的当季食材，因此全成了黄雅玲的创意花式豆浆素材。当初连饭都不会煮的她，现在产地跑透透。一切都是为了豆浆。说到台湾的饮食文化，吃到饱绝对是其中榜上有名的一项。不过呢，舒适的吃到饱并不多哦。今天我们就让美食特派员赖维一带我们去一探究竟。大家好，我是维一，维一中的维一。今天很期待带大家来一间全台北市唯一间占地最大的素食 buffet， 哇，真的好期待哦！大家赶快跟我走吧。这家素食 buffet 位于南京东路上，占地1200平，是全台最大的全植物饮食 buffet 餐厅，提供来自世界各地。多达200道以上的无奶蛋，也没有五星的异国料理哦。好，我们现在来到火锅区，哇，这都是跟当季的那个小农配合的一些新鲜蔬菜，都是当季当令的哦。哇，看起来好好吃哦。太麻烦你了，师傅，谢谢。除了这些当季当令的食材以外啊，还有很多火锅的汤头是可以选择的哦，而且这些全部都是现煮现做的哦。哇，你看这样就完成喽。除了现煮锅物、美式披萨，这里还有台式热炒、日式凉菜，以及南岛风味的印度咖喱，真是超多样的。刚刚逛了一圈，拿了好多东西哦。重点是所有东西都很健康。对，而且好像听师傅说，这些都是手工，而且又无添加的。我刚刚听说这是马卡龙寿司，可爱型的，质感到底。我超喜欢吃肉的，它上面有肉的，然后肉的里面它含盖的，它非常像日本的非常亚沙西的那种感觉。嗯，哎，这个是什么？做起来好像龙眼。嗯，它里面是包什么？那你咬下去就知道喽。哦，嗯，吃看看。这个是它的香味，它的品味就要慢慢去品。是桂圆吗？是，就是龙眼晒干。这个是龙眼吗？嗯，晒干之后就是桂圆。哦。另外一颗就是真正的，是用天然的。天然的龙眼嘛。对，两颗不一样，就是阴阳寿司。好好吃哦。嗯，这个绿色是用什么做的？这个绿色是用蓝藻。嗯，啊，里面是放，咬下去就知道里面它有含带的坚果的香味。嗯，因为其实很多吃素的啊，是，大家就是有很多这种特色料理，刚好可以在一间店全部都吃到，而且又很健康。
而且重点是吃素的人他不用去烦恼说哦，我要看这个成分我能不能吃，而且这就是全部都是 vegan 的。嗯，对，我真的觉得太幸福了。我其实很好奇这个是什么，看起来像甜卤，但是它是用羊菇下去，它的口感它本身就是羊菇要慢慢用小火慢慢去跟它煸，煸到它的多糖体整个是弄在里头，它营养值才不会流失掉，然后它你会吃到它本身羊菇的香味。哇，因为我本身是吃 vegan， 所以就是针对这一间店，它有很多的料理，不用让你就是可以。就是很安心的去吃这个料理，而且身体也会感觉得非常健康，很推荐就是带家人一起来吃，朋友聚餐然后公司聚餐我觉得也很适合，而且它这边的环境又很大，而且可以很自由的去讲你很喜欢吃很喜欢吃的菜。好，我要开始吃了，我跟你们说咯，拜拜。看完今天的节目，您是不是也对豆浆达人黄雅玲的用心感到非常的感动呢？还有蔬食餐厅的经营团队，还有厨师们提供这样琳琅满目的菜色，我相信他们的用心一定不会白费。蔬果生活志告诉您蔬食大小事，谢谢您的收看，我们下次见。